嗨，欢迎你来到这场修复本源的呼吸旅程。现在，请找到一个安静且让人感到安全的空间，轻轻地闭上你的眼睛，让你的身体进入全然的放松状态。我们即将进入10分钟的呼吸修复时间。在接下来的10分钟，你只需要跟随颂钵的节奏，进行自然的呼吸。每一次钵声都是一个讯号，提醒你回到当下，回到呼吸本身。请将注意力带到你的鼻尖，感受空气缓缓流入，然后自然地吐出。我们将进入颂钵引导的4秒吸气、4秒屏息、8秒吐气的4-4-8呼吸节奏。当颂钵敲击一声，代表深吸一口气；当听到唱钵声，代表屏息；当听到颂钵敲击2声，代表缓缓吐气。愿你在这片白噪音的洗涤之中，感受到深沉的修复与安定。
好的，你已完成这10分钟的深层呼吸修复练习。在这片白噪音与颂钵共振中，你的身体与心灵已慢慢调平、修复、重启。感谢你为自己腾出这一段安静的时光。现在，请将双手轻轻放在胸口，对自己轻声说：我回到本源，我接纳自己，我值得爱与疗愈。好的，现在请轻轻动一动你的手指头、脚趾头，请慢慢转一转你的脖子。当你准备好，请慢慢睁开你的双眼，带着柔软而清明的状态回到日常。恭喜你，你已经重启了内在的力量之源，你将带着新的自己重新出发。我是三和子，愿你拥有安定的心、强韧的气场、平衡的能量，在该前进时有勇气，在该休息时能完全的放松。愿你每一次呼吸都成为你疗愈自己的起点。愿光与你同在。Namaste。